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俊。现在是早上的8点多了，快9点了。然后这个早上一直从6点开始就一直在下雨啊。我还没醒，就是迷迷糊糊。早上睡觉的时候就那个一直在下雨。你们看一下。下的小雨啊，天气预报还是很准的。但是这个雨啊一直又不停，我想它停了我就收拾东西了。哎，现在肚子饿了，先起来煮点东西吃吧。哇，刚在这帐篷里睡了一会儿，现在好像应该停雨了，停雨了，感觉可以收拾东西走了。好了，现在东西已经收拾完了，现在没下雨了，出发吧。坡顶着吃点东西吧。早上没怎么吃东西，就吃了点零食。你看这个界碑这水还写了一个河西走廊2023年5月15日，5月15。半个月前，小日奇迹。5月15日，奇迹，河西走廊，有意思。所以现在还没事拿大头笔在这上面乱写。你看那边那个云层，那边云层好厚啊。这是服务区点了一份那个炒肉片，都是泰哥的。配菜还有这个面呢，这个有嚼劲。吃了个精光。等一下准备出发了，看今天能不能等到那个山丹县呢？多少钱？多少钱？你多少个？点那个，我点那个炒肉片。炒肉片啊，38，40块钱。40。哎呀，刚刚点那个烤肉片是，服务区吃饭是要比那个镇上要贵那么一丢丢。啊，对了，这个，哎呀，早上带着垃圾，哎，都没袋子，急着，哎，我天哪！把它扔到垃圾桶了，扔一下，免得一带到可能要带到张掖市去了。每次长途骑行，上次骑那个川藏线的时候，我就发现那个路边或者那个边上流的那个泉水里面，到处都是那个饮料瓶子，尤其是那个红牛瓶子，好多。你们看那边
刚我在这个水泉子，应该是服务区的这个名字吧。刚在这吃了个饭，准备出发的时候，那边那个山顶呢，不知道是云还是雾啊，好厚啊，我感觉。哎，出发了。只一絲間燦爛，隨雲下前世，誰去的光彩不復還？遲遲年月，難耐這一生的變幻。如浮雲聚散，辭別這滄桑的倦顏。漫長路，查過光陰退緊。歡迎中短暫未再返，那個恨透我夢想是平凡。骑行这段路的时候，因为拐了个弯，所以不是顺风，就导致那个风从侧面吹过来，差点把我吹到那个大货车下面去了。那一段路我是一直推过去的，因为不敢骑了。它那个侧面那个风，直接把我往那个马路中间给吹过去，因为我那个驮包的那个太高了，导致那个风阻太大。当时那个风力特别大，我感觉有5到6级或者7级那个风力，实在太大了。当时说话的话完全就是听不清楚。無奈只一絲間燦爛，隨雲下前世，誰去的光彩。順利到達山丹縣了，今天騎了4、5個小時啊，感覺4個多小時就騎了90公里，還可以啊。主要是今天的那個主要風向是順風啊。现在我准备找个旅店，找个宾馆住一晚上。收不到行李，这就是我住的宾馆了。哎呀，真的是，这没窗子，不有空调。这是我今天晚上住的宾馆。70块钱，这还有电视看。刚刚点了一个外卖，盖浇饭，青椒肥肠盖浇饭，然后把充电宝什么的都充着了，衣服也洗了。然后今天说一下我今天的骑行经历吧。然后是上午在那个废弃的那个小院子里面。本来以为今天会下一天雨，但是和上次一样，下到差不多那个10点，那个时候都停了嘛，然后收拾东西就10点多出发。那个地方前不着村后不着店，就一直骑啊，一直骑到那个服务区，实在太饿了，就在那儿吃了一个炒肉片儿，点了个菜炒肉片儿，吃了之后我就特别有力气，下午的时候就踩了一个风火轮似的，就骑到了这个丹凤县，是丹凤啊，丹凤县。下午反正一路顺风啊，然后是连续20多公里的那个下坡再加上顺风，骑的就特别快，但是不敢骑太快，因为它那个速度快了，然后我那个又风阻又大。再加上如果说它骑过来的时候，它不是一条直线这样子
过来的，因为有的时候它是这样子直直，然后这样子拐一下，说我那个风就变成了那个侧边的那个侧风，的话那个风就把我那个车子啊就往那个公路中间那样推，那一下那个时候差点，刚好有个货车经过，那个时候好像差点那个就撞上去了，哎，不过还好，后面我就下来推了，就那一阵，这个风太大了。哎呀，真的是不过还好了，是5点钟我就到了这个县城，找的宾馆。后来一进宾馆，我就把衣服啊洗了，充电宝啊，该充的那个都充上了。现在正在吃饭呢。明天的话可以到那个张掖市。张掖市那个什么镇上，我还记得一个快递，哎呀，买了一个睡袋，因为我现在这个睡袋不行，太薄了，然后是信封式的那睡袋，晚上我还得把那个我的所有厚衣服拿出来盖在我的那个睡袋上面，才不至于那么冷，所以就买了一个便宜一点的，先用着吧。明天过去拿快递看一下吧。吃饭了。我这个宾馆这个房间虽然是小一点，但是小一点啊，然后没窗户，其他都还好，有空调，通风还可以。好了，就说这么多，明天再见吧。拜拜。